要是我家狗子不会弹皮筋多好啊！当初养比熊，就是因为比熊比较粘人，想时时刻刻撸它。没想到它天天就知道弹皮筋，各种弹。更气人的是，它还能找到皮筋被弹到了哪里，自己捡回来继续弹，根本就没机会撸它。而且每天这样，不停的运动。完全不需要出去遛它，根本就体会不到养狗的乐趣。所以在这里劝大家，千万不要养比熊啊！